我是初一二十一班的熊文君，今天我想对我爸说一些话。爸，之前因为我的成绩不好，你就不让我看动漫，然后后面你就把我用来看动漫的账号，用你的 IT 手段给它封掉了，然后后面我就觉得不公平。接下来我说的话你不要觉得震惊，就是你的游戏账号是不是被封掉了？告诉你吧，那件事情就是我干的，就是我干的。丫鬟呀，厉害了厉害了，我保证你这次回去连游戏都摸不到。你保证了有什么用？有用，我把电脑收了。你收啊，你收的时候你就收啊，台式电脑这么大一桶。我把它全部格式化。你格式化你就格式化呀，我买书。 KO， 你打败了。所以说爸，我想给你说，以后有什么事情不要动用技术或者武力这些之类的，我们坐下来好好谈怎么样？收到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